好的，原味大姐说来了，原味开一张。哦，我看一下，那个是梦龙巧克力吧？你看一下，那是梦龙不？我有点看不清哪个。原味还有啥的？梦龙，这是它吗？装一起的装上吗？这俩装一起。原味梦龙，好，生意。这是梦龙，欢迎大家来到赵赵的直播间。今天周二是65盘27个口味的提拉米苏哦。生椰拿铁开张，欠一个大凉盘子，给他忘了，我们都来了，就他落家了。现在是3块。豆乳加豆乳。哦，豆乳。4个了。豆乳是。豆乳也装一起是吧？算豆乳4个。没到呢。妈，得等会儿，稍等。你看能等会儿吗？能等会儿，一会儿再给您装。对，奶皮子给落家了。虽迟但到，一会儿都来。这个是焦糖榛果的。对，会计理发了，是帅气了又帅到了一个新的高度。好的，榛果底板。看着解压的宝宝们可以分享直播间，咱们点赞冲吧，姐妹们，冲到10万吧！感谢支持。礼拜开张。来个原味儿，拿原味儿的。好，一个看原味装一块了哈，再装一个。看不出来了，打开看吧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是排过来的，我们是。要的那个顺序。原味儿。您这边顾客您好，到您这儿了，要啥口味的？一个焦糖榛果。好的，榛果、开心果装一起。梦龙。焦糖榛果、开心果。欢迎新进直播间的朋友们，粉丝群里面也有免费的做法分享，可以点点关注，加个粉丝灯牌哦。下午是65盘，这俩装一起，榛果和开心果的。好的，草莓梦龙装一颗。草莓梦龙，清一下肠子。这事儿闹的。草莓梦龙，好，草莓梦龙这2块好了，还要啥口味的？行，慢走啊。一个车厘子，一个青提豆丹装。车厘子开张。车厘子。单装是吗？还有青提也单放。青提单装，对，好嘞，6块，一共是青提开张。好，车厘子、青提帮忙打包，谢谢支持到姐妹。